直接就面向大海的民宿。这种不知属于什么品种的螃蟹，你看，这玉米才长了一根的，你看。上期视频带大家去了茂名露天矿生态公园后，我便直接驱车去往湛江徐闻。去往徐闻的高速路很宽敞，双向8车道一路畅通无阻。到湛江的高速现在都很宽了，都是双向8车道，开得挺爽的。你看，像如果是湛江的朋友，过年回湛江应该比以前快好多了。这么宽的高速，是吧？明天那个南极川好像可以赶海，但是赶海的时间好像要傍晚还是早上，我忘记了，到时查一下。终于到徐闻了，县城了。徐闻县城的街道到处都是红泥啊，这是他们的特色。哦，你睇一睇。全部紅色噶嘛，係啊，所以啊，咁咪一落雨咪將啲色就打翻晒旁邊啲路咗。好啲嗎？好。今晚就住這個房了，110塊錢。我們在徐聞住了一晚，逛了一下徐聞縣城後，第二天我們就直接驅車去往中國大陸最南端南極村。在去南極村的路上，我們看到了這邊肥沃的紅土地和種植業的興旺，路兩旁隨處可見芒果、玉米、韭菜等農產品的種植產業基地。在去南極村的路上，你看，這路邊種了很多這種不知是什麼玉米哦，他們這裡種的全是玉米啊，你看。哦，看这玉米都长出来了，上面的是什么来着？花，应该不是花吧？这种，你看，满园都是玉米啊，这是他们种植玉米的，都长出来了。你看这玉米，哎，这玉米才长了一根的，你看。看他们的这个地都是红色的，这种土地应该都是非常肥沃的。它这边的土地呢，跟海南的土地呢很像，海南那边的土地也是这种颜色的，就是过了海口那边的话，但是往三亚那边方向的土就不是这个颜色了，不一样。他们这里大部分以种植芒果啊、玉米啊，还有韭菜啊那些为主。像这些芒果全都开花了，你看这些芒果树的花开得真的很漂亮哦。你看，原来芒果树的花是长这样的。不过它这个芒果树的花的这个味道有点不太好闻了。有点刺鼻啊，它们这个芒果树，应该再过几个月，这些就开花结果成熟，就可以采摘了。这种不知道是什么品种的芒果树，像你看他们这里，这些都是种的都是韭菜来的，这一大片全是韭菜。你像他们这里。这些货车上面全是玉米来的，像这些玉米都是运到全国各地去卖的。它这里有个月岩的生态基地啊，过去看一下，还有个珊瑚礁保护区啊，直接往这边走了，过去看一下。这些就是晒盐的月岩的盐池啊，应该是吧？两边都是这种晒盐的盐池。
月岩的生产基地啊。哦，原来就这里，他们这种煮起来的，这种好像鱼塘一样的，就是月岩的生产基地啊。但是好像没看到有盐呢，要晒干了才行。你看这些是还满水的。 但是没看到有盐在上面呢。放坡村呢，这个放坡村挺漂亮的哦。美丽乡村呢，还有这两边有民宿啊，有这些餐饮的地方。你看，好多人来这里民宿住。 他们这里都是停车的，看他们这些民宿小院挺漂亮的哦。你看，这两边的都是民宿来的，大家如果过来的话，可以到这边来住的，很多民宿这边你看，适合民宿啊，环景民宿，你看都是民宿这边。 吃喝玩全都有，也有宵夜档，也有海鲜档啊，这边全都有的。这个地方不错。哎呀，下去看一下。哇，好臭啊！它这什么？就好像那些海鲜的发臭那种味道。这里过去就可以看海了。 你看这边好多民宿的，这些你看都是民宿了，挺漂亮的，大家可以网上订的这些民宿。这应该是一个清吧来的，晚上的话应该很多人在这边吃烧烤啊、宵夜啊那些。这里就海边了。 哇，你看，这个海边民宿可以哦，真的不错。你看，直接就面向大海的民宿。哇，你看，他们这些海边的民宿真的可以哦，做的不错。住在这个民宿。 早上可以下来这边赶海的，你看，又可以看日出，晚上可以看日落。这个位置不错，如果想过来这边旅游的话，可以在这边的民宿、海边民宿住一晚，感受一下。我查一下这边的。 我查一下这边的民宿多少钱啊？像这些，你看，这些海边民宿都挺贵的哦，500多哦，有200多的，100多的，很多种价格，有100多、200多、300多、500多都有。下沙滩走一下，看一下。 哇，这里好多这种海苔呀！这个是不是海草啊？这种应该可以吃的，它这种海草。平时吃的凉拌的海草可能是这种。哎，这里都是海草，你看，这一大片好多海草啊！你看绿油油的，跟来了一个草地一样。那这些你看，这些就是珊瑚了。你看，这都是珊瑚，地下全是这种珊瑚。一打开石头，哇，这里面好多小螃蟹啊，那些你看，这些小螃蟹，哪里多少钱？哇，这个就大一点了，看到没有？
这个螃蟹就大一点了，拿出来。哎呀，啊，很小，咬你不痛的，行。哦，想钳我。 想钳我，洗一下，帮你洗个澡。哇，看到没有？这种不知是属于什么品种的螃蟹，你看，哦，看起来算比较大个喽。这个，看，张嘴，来呀，来呀，来呀，还有一只，来呀，给你吧。 要攞個嘢嚟裝先得。呢種好似係嗰種花蟹啊。不知道。係啊，嗰種係花蟹。跑跑跑跑跑。哦，看你往哪裡鑽。佢又係住咗蠻好過。可以嘅。跟住買工具啦。可以嘅。好嗎？可以。買啲水鞋啊。今晚預訂了一間海邊的民宿，133塊錢。今晚在這裡住一晚先。 这个位置不错的，喜欢赶海呀，而且这边又是大陆的南极最南端。